今天给大家讲一下颗粒机厂家永远都不会告诉您的秘密。为什么市面一台560颗粒机有人卖7万多，但是有人一台卖12万多？究竟厂家的套路到底是什么？今天给大家拆开分析一下。首先，第一个套路，我身边这2台减速机都可以装上去560颗粒机。这个减速机它的型号是920的，但是这个减速机它的型号是1048的，价格为啥能差别这么大？这是其中第一个套路。其次，第二个套路，你买的颗粒机的电机究竟是翻新的还是属于全新的？其实辨别方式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把电机螺丝全部拆开以后，看里面的铜芯是翻新的还是全新的，您一目了然。其次，第三个套路，你买的颗粒机究竟是属于最新一代的还是属于老款的？其实辨别方式也很简单，最新一代的颗粒机采用是下玻料、敞开口的设计，这样的话模具散热更加方便。但是老款颗粒机我们采用的是属于上玻料，这种磁圈是在上面的，这个你一目了然，辨别方式也很简单。其次，第四点，颗粒机附属配件配电柜，一般现在市面上有4种启动方式：变频启动、择偶启动、软启动以及星三角启动。每种启动方式它的成本都是不一样的。最后一点也是重中之重的，看一下厂区的规模以及实力，再看一下颗粒机到底是不是自己生产的。其实自古道理，一分价格一分货，颗粒机它没有定价，只有存在合理价。关注我，我会持续分享颗粒加工设备，直到您专业为止。